过度的嗜睡，他已经睡了很长的时间了，可是他觉得他还睡不饱，他可能要睡到9个小时啊、10个小时啊才会满意。经常的就是不由自主的打哈欠，别人没有打瞌睡的时候他打瞌睡，还抱怨说注意力不能集中，或者是他说他睡觉的时候会狂呛到一样，或者是睡会喘。那夜间呢频频醒来，所以呢可能他跟你讲是说我很频尿，夜间起来很多次。那这些都要考虑是呼吸中止症候群。我们根据统计，我们台湾大概男生呢有60%的人啊，就60%的男生是打呼，然后40%的女生也会打呼。然后在这些打呼的族群里面，5个就有1个非常有可能就是阻塞性的呼吸中止症，因为呼吸中止它就造成慢性缺氧。那我们脑其实是一个非常需要高氧量的一个器官，它使你的记忆缺损，然后让你的注意力不能够集中，它有可能使你失智，造成你痴呆。因为这个慢性缺氧的危害真的是蛮多的，所以建议大家还是要处理。